今天来做一道简单又健康的山药炖鸡汤。首先将鸡肉洗干净，切好，然后加点盐跟胡椒粉，把鸡肉腌制入味。腌的时候可以用手多按摩几下，让鸡肉能把所有的调味都吃进去。再将山药放到水中去皮，这是因为山药在跟空气接触久了之后很容易变黑，所以在处理山药的时候尽量都放到水里来操作。再将山药头部以及根部发黄的地方切掉，不用。再把山药切成滚刀块，这个时候的山药特别滑，而且会粘手，千万不要切到手了。切好的山药放到水里面，再次将它跟空气隔绝开来，以防止它变黑。我还加了点枸杞跟红枣，让这道菜看起来更加的鲜艳，而且营养价值也更为丰富。先将红枣跟枸杞放到一个干净的碗中，加水将红枣跟枸杞洗干净。再将洗干净的红枣跟枸杞倒出，控干水分备用。把锅烧热之后倒点油，稍微晃动几下，让油能分布得更均匀一些。油热之后，将腌制好的鸡肉块下锅，开中小火煎至两面金黄。在煎的过程中，需要将鸡肉翻面。用这种煎过的鸡肉熬出来的鸡汤，会有一层淡淡的鸡油香。把鸡肉煎至两面金黄之后，往锅中加水，然后转大火烧开。把水烧开之后，记得撇去浮沫，这样我们成品的汤头看起来才会更加的清澈。再将刚刚洗干净的红枣跟枸杞下锅，转小火炖煮1个小时或以上。山药比较不耐煮，所以建议在起锅前才将山药下锅煮熟。煮山药的时间大约是在3到5分钟左右。出锅之前记得先尝一口味道，再根据个人的喜好来控制盐的用量。用叉子来测试一下山药的熟度，能够轻易插进去的话，就代表山药已经熟透了，这时候就可以熄火出锅了。这就是山药炖鸡汤了。
感谢收看，别忘了订阅我的频道，我们下个视频见。